三更有梦书当枕，千里怀人月在风。这里是深夜读书，每晚陪伴你。大家好，我是易安。网上有个很火的帖子，你有什么相见恨晚的道理想推荐给年轻人？有一个高赞答案是这样说的，从现在开始去做让自己增值的事情。勤学似春起枝苗，不见其增，日有所长。辍学如磨刀之石，不见其损，日有所亏。有一句话这样说，成长的意义在于增加人生阅历，丰富生命体验，不断觉察自省，无限接近成熟。过去我们已经走了很多路，有了丰富的经历，以后还要不断增加阅历，增长自己的见识。人与人之间的差距看似很大，但是拉开差距的往往是日复一日微小的积累。唯有懂得自我增值，持续学习，终身成长的人，才能在时代的浪潮中始终立于不败之地。阅读增值。著名投资人查理芒格曾说过一段话，我这辈子遇到的来自各行各业的聪明人，没有一个不每天阅读的，没有一个都没有。读书是自我觉醒、智慧增值最好的方式。多一份知识，就多一种能力；多一份学问，就多一层底气。著名主持人白岩松曾在一次演讲时提到，在不同的人生阶段，对他影响较大的书，《曾国藩传》教会他读懂人性的复杂，《道德经》让他意识到常识和规律的重要性，《红楼梦》更让他明白了人生的起落和浮沉。他曾说过一句话，你会遇到很多烦恼的事情，苦难会折磨人，不过书读多了，读出智慧，总可以好好的、正确的面对各种各样突如其来的苦难。当你真正从心底喜欢读书的时候，拿到一本书，那种如饥似渴、如醉如痴的状态会让你喜不自胜。而且一本好书可以让你心灵澄净，不浮躁，不浮夸，遇事不惊，超然物外，像不像坐禅的味道？其实就是这样。迷茫时，书是一个盾牌，帮你抵挡浮躁诱惑；困顿时，书是一种工具，帮你更好解疑答惑；沮丧时，书是一把武器，帮你抵抗艰难坎坷。一个人人生的高度，就是他脚下书本的厚度。你读过的每一本书，都是一种内在蓄力，帮你以更好的姿态应对生活中的疾风骤雨。运动增值。知乎上有个问题，你买过最贵的东西是什么？有一个非常扎心的回答是健康。原装器官无论是哪一个坏了，都足以让人倾家荡产。健康的身体是一个人活着的最大底牌。股神巴菲特曾因为热衷高热量食物，还不爱运动，健康状况堪忧。在医生和健身教练的建议下，60岁的他开始每天坚持跑步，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他的身体逐渐恢复到正常状态。后来他在采访时感慨道，如果我送你一辆车，并且是这辈子唯一的一辆车，你一定会百般呵护，任何小毛病你都会赶紧修复。对于我们唯一的大脑和身体更是如此，不要等到50岁的时候才开始保养，你不未雨绸缪，等你老了身体就废了。有一句话说，健康是一颗空心玻璃球，一旦掉下去就会粉碎。从现在开始用运动为自己的健康增值。要知道，健身房里挥洒的每一滴汗水，晨跑路上每分每秒的坚持，都不会辜负你。习惯增值。威廉·詹姆斯曾说过一句话，我们一生不过是无数习惯的总和，你的一言一行、一举一动，都在不断重复中转化成你的生活方式和人生态度。古往今来，许多名人得以成功，多半也是他们良好的生活习惯使然。因为一个固定的日常生活，
能够使人的精力沉淀在平凡的习惯中，并防止自身被不良的情绪控制。谷歌工程师马特·卡茨曾在 TED 的演讲中提到一份30天的挑战计划，他规定自己每天完成4个任务：骑车上班，每天步行10000步，每天拍一张照，写一本50000字的自传，克服4个习惯：不看电视，不吃糖，不玩推特，拒绝咖啡因。30天后，他不仅成功瘦身，而且还比曾经更乐观、更上进。他最后提到，做那些小的、持续性的挑战，30天后你会感谢自己。其实，想要做成一件事，只要刚开始的时候投入一点毅力，不问青红皂白的持续一段时间，就会习惯成自然。你要明白，完成某件事最初需要的可能是毅力，之后便是习惯在一直推动着你。亚里士多德曾说过一句话，我们每个人都是由自己一再重复的行为所铸造的，因为优秀不是一种行为，而是一种习惯。习惯是一个复利，好的习惯可滴水石穿，在日积月累中让你变得越来越好。与其去期待所谓的人生巨变，不如从现在起去建立一个又一个看似微小的好习惯，每天进步一点点，慢慢的你就能成为更优秀的自己。时间增值，在这个世上唯一最公平的东西就是时间。无论你是谁，活着的每一天都拥有24小时、1440分钟、86400秒。一个人怎样过一天，就会拥有怎样的一生。奇葩说第7季的冠军傅首尔曾在报名参加这个节目时被导演问道，你有什么优势，凭什么来这里？那时他的答案是，我的特点就是普通。诚然如此，在未成名前，他正过着普通人的生活，结婚生子，日子平静如水。但他心里一直有个当作家的梦想，于是后来他每天下班后就利用不多的空闲，没日没夜的看书、写博客、给杂志投稿，终于在10年的坚持后靠辩论一举成名。你如何利用时间，决定了你会过怎样的人生。就如爱因斯坦说过一句话，人的差异在于业余时间，业余时间生产着人才，生产懒汉、酒鬼、牌迷、赌徒，由此不仅使工作业绩有别，也区分出高低优劣的人生境界。同样一小时用来追剧或复习，成绩不一样；同样一个月玩游戏或背单词，结果不一样；同样一整年混日子或求上进，差距不一样。永远不要虚掷你的时间，也不要浑浑噩噩去过这一生。当你让自己的时间变得有意义，你的人生也就有了意义。人脉增值，有句话，人脉本质上是一种价值交换。所谓人脉增值，不是你要去认识多少人，而是要让多少人认识你。自身没有价值时，谈不上所谓的人脉。在一档求职节目中，《非你莫属》中，一个90后的小伙，中专毕业，平时拿着2000-3000元的工资，却一心想着应聘公关、总裁助理的工作。当现场的老板和 CEO 问他有什么优势时，他说自己人脉广，比如认识格力的董明珠和新东方的俞敏洪。当时主持人很好奇地问，你怎么认识的？他自豪地说，是在一个企业协会上，对方主动给自己的联系方式。结果现场所有人都在质疑，这些名人是礼貌性的给名片，但不会真的想结交他。他为了证明自己，甚至主动提出在现场分别拨打2个人的电话，结果根本无人接听。人脉不是靠巴结来的，是互相吸引来的。成年人的世界要凭实力说话，你是自己最好的人脉，也是自己最大的底牌。当你没有过硬的本事时，认识再牛的人也得不到真正的认可和支持。但当你足够出众或优秀，即便不去结交和攀附，人脉也会不请自来。
与其把时间和精力耗在无用的社交上，不如学会强大自己。当你有用了，你的人脉才有用；当你值钱了，你的人脉才会值钱；当你有价值了，你的人脉才有价值。古希腊的寓言中有一个问题：一枚硬币能让一个人变得富有吗？也许你的答案是不能，但如果是加一个，再加一个，乃至每天加一个呢？人与人之间的差距常常不是突然拉开来的，恰恰是在一年、一月、一天中逐渐拉开的。绳锯木断，水滴石穿，日复一日，厚积薄发。与朋友们共勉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分享给身边的人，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最后，在 YouTube 和 Facebook 上都能找到深夜读书哦。期待与你的互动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